这是入场是不是？它有烤肉哎、欸，哇，中秋烤肉啊，是啊，是中秋烤肉。BBQ， 它、啊、这个不是火锅店的那个，那它怎么烤肉？你说电磁炉烤肉吗？他也没有抽烟啊，是要烤什么？他说他从里面烤出来给你。哦。把电磁炉烤肉，做火锅烤肉，用电磁炉烤肉，人家好像没有接触，怎么会热？他不会自己发热。啊，你用火锅烤，煮好之后再沾酱，这样就可以烤肉。他也是很厉害的。